乡亲啊，这是在互人真着急。讲平均每2礼拜都有一种的语言为世界上来消失。2009年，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有来公布一份的资料，讲全世界6000多种的语言，其中超过2500种面临消失的危机。台湾的本土语言包括台语、客语、原住民语，嘛有真严重的世代的断层。像咱的4科练长6岁到14岁囡仔，每100个只有7个会伫日常的生活来讲台语。这嘛显示，参汉为母语最后的堡垒家庭，嘛样样要破功咯。家己的母语家己救，有妈妈利用绘本教囡仔讲台语，嘛有客家的歌手坚持用母语来创作，唱出着家己的歌。要安怎来挽救着随时会消失的台湾本土语言呢？节目一开始，咱特别制作的专题报道《我的母语消失中》，咱做伙来关心。歌舞，马去歌舞啦。餐厅听几声，听一声诶。0到6岁是儿童语言发展的黄金期。这里有没有问题？你的囡仔是伫什么款的语言环境成长？2012年6月，华视新闻团队记录着台湾这座美丽都市当中各族群的语言，当利用真紧的速度消失。华语真高，英语嘛袂歹。台湾后一代自细汉伫多语的环境当中成长，不过伫囡仔生活当中，台湾本土语言并未完全消失。就像会讲台语的机会，就是叫称谓，就阿公、阿嬷、阿祖啊、阿姑，对话就没有。像你自己本身台语能力怎么样？你觉得？我觉得我本身还 OK， 就是跟自己的长辈是直接讲台语的。那我考你一个台语的闪电怎么说？细拿。你很厉害耶！今年吉生移民来自新北市三重埔本土家庭，台语真练得。不过，伊的囡仔却因为华语强势环境，阿母的话已经真歹理解嘛，袂晓讲。宋子的台语啊，是蚂蚱吗？是不是？是吗？不知道，忘记了。希望会讲，可是如果不会讲话，就也是没办法勉强他。我自己也没办法给他们这环境，我是跟他们也讲国语，所以他们不会就觉得就是也是正常的。讲俗语说俗语，俗语说不尽。今天这边讲做台语广播教学报新闻超过30年的台语教师齐英莹，对台语伫半世纪之间都走向未忘，感觉真痛心。1950年代进前这个时代，因咧讲的一般都是台语，当然有透了一寡日语。阮这个世代有经过伫校园、伫学校禁止讲台语这个年代，真正要讲正经的台语。1990以后，这个少年人、这个囡仔对台语这部分，伊的感情较无遐深，所以讲对学台语都无遐想要学。镜头来到26公里外的土横路德区，采用小组侵入另外一个客家家庭，来看台湾本土语言断层的危机。国小5年级的危险，当然用休困日加强英语的能力。英文的部分需要是3堂，然后每堂是40分钟。安亲班的部分是4个小时。阿公孙仔罕着见面，不过客家家庭这场做孙仔的对话所专定拢是华语的模式。有没有100分？有。一张100分是多少钱？100啦。
家庭係傳承母語青春有嘅素材，唔過就下邊飛2016年到2016年之間嘅調查，香港地方卡同成年嚟講下嘅比例非常幾大，桃園都冇到2成，看得出來下發啲家庭都向流失嘅問題非常嘅嚴重。而家嚟就實際來試看啦，假設完全地方卡同成年嚟講下會發生很多哪個事情？現在阿公開始跟你們講客家話了，好，那能夠回答就要用客家話回答，但係習慣了習不開。常常愛面對客語，囡仔敢若無真理解，阿公只好出另外考題。阿公要查到該問的哪裡？要查哪阿公？好，一樣，看下先嘛。应该是这个吧，我看一下，这个吧，应该是这个吧。哎呀，等一下 ，OK， 好嘞。好嘞，好，交，看也是交给啊。 2022年客委會公布全國客家人口和語言基礎資料調查研究報告，結果顯示客家民眾客語聽說能力普遍下降。這5年聽有客語的人口，對64.3%減少到56.4%，減了1成。會當講客語的人口比例，嘛對46.8%減少到38.3%，顯示客語在母語上尾的風險家庭嘛，當咧減少。考試客家話用不是要學來考試的，你好發揮到阿公講嘛，你問阿公講啊，阿公有識報嗎？會嗎？會講看啊。 也講阿公，你識報嗎？這個家裡面的話，現在變成只有我一個人是講客家話的，我們是順着他們這些年輕人，所以我覺得這個好像母語就在這個不知不覺中也就這樣子消失掉了，啊，這有點可惜了。母語消亡是看袂到的溫馨危機，包括台語、客語、原住民族語。 當然，年過40個台灣中生代，嘛同款有語言流失的問題。就基本很簡單，油啊、爆芒啊、地溝面會落水嘛。所以現在就變成說，假如說你想要教你的小朋友講客家話，其實你是沒有辦法。我沒有辦法，對，因為我自己都不太會講，所以可能沒有辦法。我是100%學到了，那然後呢，我的小孩這邊就剩不到一半，大概剩30%，那到孫子那邊就等於0了。 那我覺得這種的衰退消失的速度太可怕。2009年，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公布世界瀕危語言地圖集，全球現存6000多種的語言，40%大約2500種，因為少年人無個使用，面對滅絕危機。學者分析，使用人口減少，無書寫系統，甚至因為英語引起的全球化，攏是主因。 民國57年，總統蔣公明令實施國民9年義務教育，更是我們小學生的福音。對1949年到1987年，台灣經歷過38年導入華語禁止講方言的年代，台灣本土語言若是互關起來同款，從此以後就佇公開場合消失去。 中華民國的國民教育要培養每一個兒童成為快快樂樂的好學生，做一個堂堂正正的中國人。長期受到打壓，本土語言的活力嚴重衰退。依照聯合國教科文組織語言瀕危程度的分級，囡仔無法度佇厝內當作母語學習的台語，確定瀕危。客語敢若限定阿公阿媽袂使用，父母無一定會曉講，進入嚴重瀕危。 部分原住民族語系嘛面對更較着急的傳承危機，甚至已經宣告滅絕。根據學者的研究，其實1976年以後出生的人，他在家裡最常使用華語的比例已經超越台語了，哈，而且是每10年減少10%這樣的速度在流失。那根據這個趨勢推估，到2015年以後出生的這個世代的台灣人，哈，為最常用的比例，哈，可能只剩下2.3%。 過去本土語言被塑造成是一種低階語言的印象，獨尊國語打壓的不只是這個本土語言本身，它打壓的是我們使用自己的這個語言、使用自己母語的自信心跟尊榮感。Hello test 1、2、3、7、7，嘿。
Hello， 各位聽眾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Kim 邱念 Kim。兩音收聽嘅節目係 Kim 點 Hard Music 經典客音樂。伊是72年出的客家歌手邱念 Kim， 嘛是母語失落的一代。即馬煞會當主持客家廣播節目，而且佫講甲真認同。哎，我講我客家話念轉來撿回來的。雖然我是在竹北長大吼，但是我買機會走在講客商用客語的部分，我聽的還 OK， 就是說幾多錢吼啊，上來便宜的哦哈。還有我媽媽賣的菜我會講啊，就是聽得懂，但是真的在生活上對話真的不多。想到甲母語抾轉來這10年，每一步攏真困難。我真的去找老師學是有好一段時間，大概1年，很密集，每個禮拜我們在新竹市的那種他家附近的便利商店 Seven 坐下來就坐下來，然後就可以開始，他就是念啊，金煙狗煙啊，武漢煙本啊，團圓。這裡面是什麼課文？對，國語文競賽的題目。沒錯，這不簡單呢，我覺得超難，好不好？我一開始最困難的是那個蛋吶，雞蛋的蛋。蓋卵呐，也看就是那個，我們會講卵，這邊蓋卵啊。以前還會笑那個，就是有客家腔的人啊，你好追哦哈，好謝哦。我說這個那時候我在高中有這樣的，大家會這樣用這個來嘲笑，就會發現原來這個一個族群的文化語言，好，我覺得這個東西是我反而是一種特色。所以你知道自己的特色之後，你才會覺得哇，其實我們很珍貴呢。就現在你還願意講客家話，然後真的要給他拍拍手。2003年，邱念 Kim 出頭一張客語專輯，專輯所收的歌行歌。真深情講出對文化消失的煩惱。無願意擱做無法度開錘世代，少年人甲醒投入母語復興。不管行北行南行到哪邊，行去老母甲最上愛傳奇。歌詞當中的老婦是客家話古錘的意思。將母語抾轉來，敢若互伊找到家己，嘛找到回去的路。甚至有人說：“你連客家話都講不好，你做什麼客家歌曲啊？”這聽的是我爸有時候不認同，他說：“就是因為不會，所以他可以去做，他去學這樣。”從客家找到回家的路，我的孩子，我們一起去傳承傳遞這樣的一個文化，這樣的這個客家話。我覺得這個對我來講非常非常的有意義。妹妹，爸爸，你緊，你要看到一本。傳承母語上好的方式，反正是自細漢開始學。手啊攏倒去安尼，用這怪手啊，甲扯掉。舊厝的婚林大細護理師陳文英，自細漢為着甲市大人溝通，自然學會曉台語。不過囡仔開始大漢。伊才發現查某囝敢若甲家己講華語，所以決定打造台語的家庭來挽救母語。一開始我是買英語的冊 CD， 安尼互伊聽。尾啊豆豆，奇怪，伊大漢了，我甲伊講台語，敢若伊嘛袂主動甲我講台語。我就想講，姐姐會使畫圖，因為攏會念故事，咱寫一個故事。畫圖畫了後，我就甲伊討論講，你畫這是啥物？伊就甲我講，這是一個囡仔吼，阮就甲伊號名，伊就講伊就是要做導遊啊，伊專工甲伊寫一字台，伊就講，因為是代表台灣人講台語安尼。這三個這是啥物？你解說。阿靜甲阿靜。這三個攏阿靜哦。你學一個物件，毋是講敢若講內底攏是台語，安尼可能就無意思的。伊有興趣，伊畫圖，還是看這紅仔冊、看故事，伊有興趣，伊就利用這個機會，伊學一寡知識，佮學着台語，安尼是上好的。家己的母語，家己求，頭先愛去互學者上煩惱的活頭前，意思就是甲時代佮有共一輩講母語，活頭煞是含囡仔講華語。2020年，內政部統計使用台語做主要語言的人口比例呈現出世代差。
65岁以上的族群，100个人当中有65个人惯势讲台语。不过，6到14岁囡仔开嘴讲台语的人口，100个人当中敢若7个。安怎互囡仔愿意开嘴讲母语嘛，变作难题。所以讲，咱的厝的若营造一个拢是台语的环境，囡仔若讲用华语讲啊，我要食啥，我要倒腰，我要讨啥物件，歹势你讲啥我听无。你著用台语讲，咱再来讨论看卖。你若用这个方式，囡仔自然依对，伫这个真强的语言环境气氛下，伊去讲台语。因为你敢看有拍戏，就是打哈欠，你看。囡仔，你唔免惊伊学袂晓华语，咱若讲，互伊知影讲学母语是，毋是讲为着要去甲人考试啊，还是要甲人啥物竞争啊？是迄是咱的一个文化。我感觉这是母语，就是伊一世人伊拢爱会晓的物件。所以只要阮一直坚持，伊就有法度。经过充满歧视和压迫的年代，台湾本土语言复兴之前，有一群人大声讲家己的语言，充满自信唱家己的歌。母语是源自这片土地美好的声音，愿意学勇敢讲，才会当一代传一代。真大声来讲家己的语言，啊真自信来唱家己的歌。多位家庭来做起，把这母语世世代代传承落去。